歡迎光臨九龍塘站，以下係使用引導徑前往客務中心、售票增值機、入閘機及月台嘅路線指引。如要前往客務中心，請於閣下現時身處位置後轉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右轉，然後前行至第二個分叉口右轉，再一直前行，便可到達客務中心。如要前往售票增值機，請於閣下現時身處位置後轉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二個分叉口左轉，然後前行，便可到達售票增值機。如要前往入閘機，請於閣下現時身處位置後轉，沿引導徑一直前行，便可到達入閘機。如選擇使用樓梯前往月台，請於入閘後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一個分叉口右轉，然後前行至第二個分叉口右轉，再前行至盡頭，便可到達通往月台之樓梯。到達月台後，左邊為往調景嶺方向之月台，右邊為往黃埔方向之月台。如選擇使用升降機前往月台，請於入閘後，沿引導徑前行至第三個分叉口右轉，然後前行至盡頭，便可到達通往月台之升降機。到達月台後，左邊為往調景嶺方向之月台，右邊為往黃埔方向之月台。